Hello， 大家好，我是老白，欢迎今天来听我讲故事。原来呢，我今天想和大家聊一个快要被人遗忘的宗教——萨满教。但是呢，在查资料的时候，意外的却发现了一个有关于萨满的纪录片，它很值得一看。所以呢，我们就先分享一下这部纪录片。萨满呢，被称为神和人之间的一个中介者，他呢可以将人的祈求愿望转达给神，也可以将神的意志传达给人。世界各地呢都有萨满。当萨满身穿萨满服饰进行祭祀活动的时候，嘴里就会说着我们不能听懂的语言，人们称这种语言呢又叫做神语。我国的萨满教原来广泛流传于中国的东北和西北边疆地区，它呢是属于阿尔泰语系，包含了通古斯语族、蒙古语族、突厥语族的许多民族当中。因为通古斯语称巫师为萨满，所以呢得此名字。我国的满族所信奉的就是萨满教，它的历史就非常悠久了。最早可以上溯到3000年前的肃慎人。肃慎呢是夏代和商代生活在黑水，也就是现在的黑龙江和松花江流域一带的一个部族。它和会墨、东湖同时被称为中国古代的3大古老部族，也是中国东北地区最早有古代文献记载的民族之一。2011年，由中国导演顾陶所执导的纪实纪录片《神异》又名《萨满的心事》上映了。这部纪录片自2007年开始拍摄，它就讲述了黑龙江鄂伦春族最后一位萨满的故事，记录了一场阔别50年，但是最后呢却以失败告终，令人非常遗憾的一个传承仪式，表达了古老的宗教文化在传承当中的辛酸和悲凉。故事呢就要围绕着一位寂寞的通灵者关寇尼老人说起了。关寇尼呢是这部纪录片的主角，他的名字是由鄂伦春语翻译过来的。在拍摄的时候关寇尼老人已经是76岁的高龄了。当时老萨满们都相继过世了，而他也因此成为了鄂伦春族唯一健在的萨满。1950年，15岁的关寇尼成为了这个家族第15位萨满。因为年幼的关寇尼呢身材十分娇小，一直在生病，身体很虚弱，于是家里人便请了大萨满来引领关寇尼学习起了萨满。据他的描述当他开始学习萨满的时候，冥冥中就感觉到神就这样拴住我们。做萨满之前呢，他总是觉得自己病殃殃了，对吧？然而做萨满之后病也好了。那这段亲身的经历就让他更加坚信，成为一个萨满就有着治病驱邪的功效。谈到他作为一个萨满的日常活动，那关寇尼就介绍到说，主要有2种情况村民就需要请萨满来看一看、跳一跳。那第一就是有人需要治病的时候，第二呢是某户人家运气不好，平时打不到猎物的时候。那所谓的跳大神呢，就是和宇宙说话，和野外的动物相交流。但是呢，由于众所周知的历史原因关寇尼的萨满生涯就十分短暂了。在1953年，就仅仅过了3年，在他18岁的时候，国家的政策突然的就让鄂伦春人下山定居，不让他们在山上住。那国家政策没有办法，对吧？那为了响应政府破除封建迷信的号召，他也只能和其他的鄂伦春的萨满一起举行了一场规模盛大的告别神坛的祭奠仪式，随后呢就下山定居了。同时他把自己的萨满服埋在了深山。关寇尼的妹妹后来就说道，共产党就不让跳了，不让迷信了。文化大革命的时候就更加如此，开始斗这些跳萨满，神器神衣就是萨满服嘛，全部都被烧掉了。也因此纪录片在拍摄的时候，关寇尼阔别萨满的仪式已经有50多年了。然而在这50多年中，他始终保持着对神灵的虔诚的信仰。每到初一或者15关寇尼都要在神位上摆上贡品，按照传统的方式祭拜神灵。那戏剧性的是经过了50多年之后，在2008年，在整个中国的社会已经经历了现代化和世俗化的巨变之后，因为弘扬民俗文化传承的需要，身为最后的萨满70多岁的关寇尼老人，似乎被当地政府作为一种不可替代的稀缺资源，而突然被推至台前，又重新被邀请回了舞台，需要进行一场萨满传承的仪式。面对县政府的动员，关寇尼一开始是拒绝，但是在万般无奈之下，最终听从了政府的建议。那虽然老人感觉到这个突然的请神对自己也不好，对吧？但是县政府的每个领导都一直对他说没事的，没事的，这都是没事的。同时关寇尼也提到，县政府给他提供了场地，为他制作了萨满服。你像一个70多岁的老人突然一下子被那么多的领导关怀了，或许是带着几分盛情难却之意。2008年，在白银那乡党委、政府和各个上级部门的支持下，思前想后的关寇尼终于确立了自己的继承人孟菊花，那也就是他的女儿。
关寇尼答应政府的请求，一方面呢想能够传承一下萨满的文化，另外主要的也是因为想为女儿菊花治病，想到自己之前呢因为做萨满而身体痊愈的经历，就抱着试一试的心态，决定将萨满的身份传承给菊花。但是呢，礼仪从筹备到进行的过程中，面对镜头，关寇尼就明显感觉到不适应，尤其是工作人员对他进行多角度近距离拍摄的时候，他就更加显得拘谨和无奈。当关寇尼谈到神灵的时候，那仪式是否能够开始，还是需要神的同意的时候，政府的工作人员的脸上就带着某种意味深长的笑。其中还有一个人略带几分调侃的说道：“你要是这个神不同意怎么办？那不同意呢，就再请呗，再请几遍。”看到这里的时候我就会感觉到仪式本身的排场、筹备仪式所花费的人力、物力、领导精神的贯彻，远比某种神灵的旨意更加重要。在其他人的眼里，他不需要尊敬神灵，也不用有所禁忌，而关寇尼老人呢，也仅仅像是表演的一个工具而已。之前虽然已经曾经明确的表示过了，进行萨满仪式的过程中呢是不允许录像的，尤其是因为闪光灯对神灵是不敬的。那我们大家都知道，我们去庙里也不能拍照，对着菩萨乱拍照，这个是对菩萨的不敬。然而呢，现实是在场的所有人对此都不以为然。随后呢，政府就对关寇尼和他的家属百般劝说，希望呢仪式过程中被允许拍摄，给他们当地的政府留下宝贵的资料。此时的关寇尼只能是一言不发了，他的家属就代替他答应了下来。镜头呢也记录下了几位工人模样的汉族，他们呢正在搭那个仪式的帐篷，准备呢需要的祭品。在仪式开始之前几个人就偷偷摸摸的商量了，想要割块祭品的肉来煮了吃。他们自作聪明的选择了那个豹子大腿内侧的肉，这样的祭品保持了外观的完整，免得被众人发现。对于祭品的数量和完整性他们丝毫不在乎，并不认为自己对祭品动手脚这是错的，只是呢想瞒天过海，不要给别人发现，尽量给自己减少麻烦。这个时候你就会觉得，除了关寇尼老人，其他人都是如何把神放在一边自娱自乐的。仪式就在这种坎坷艰难中开始进行了。仪式开始之后呢，关寇尼老人似乎也很难进入状态。在仪式进行的过程中，关寇尼呢几次不慎的摔倒，那考虑到他年迈已经体弱了，传承仪式就被迫终止了。刚才我说到，在国家和政府各种破除封建迷信的政策和举措之下，关寇尼阔别萨满仪式已经有50多年了。事后有人转述到，关寇尼在和神交流的时候神就对他说：“为什么这么多年你们都把我们给扔了、给忘了？”神呢是接受不了自己被遗忘，而关寇尼呢认为自己在仪式中的摔倒也似乎呢是神的不满所导致的。一位知情者呢就向记者描述了，因为过去呢做这种仪式的时候什么东西都没有的，都在山上连灯都没有，全部都是乌漆嘛黑的。事后呢，关寇尼也略带懊悔的和记者说，应该不要那么亮，太亮了在那里。一切仿佛已经在冥冥中注定了。最终呢，这场传承仪式没有如愿的等到神的降临。那这场被官方安排的传承仪式，你与其说是请神，不如说是现代人对神的围猎和狙击。在片中我们可以看到，无论是急功近利的政府工作人员，偷偷喷食祭品的汉族人，还是萨满关寇尼自己的儿女，都衬托着虔信萨满神的关寇尼的孤独和凄凉。那文化相对论是由德国裔美国人人类学家弗朗兹·博尔斯所提出的一种观点和态度。那其内容的主张就是某一个文化的行为不应该由其他的文化观点来判定，只有从该文化的本身的标准和价值出发，才能够了解该文化。鄂伦春人对神的信仰本来就是一种淳朴而虔诚的情感寄托，一种美好的愿望。但是呢，在外人眼中，这种人和神之间的情感连接却不值一提。它呢可以被当作迷信而遭受批斗，又可以被奉为民族文化而被迫传承。似乎呢这种处置是百无禁忌的，想怎么弄就怎么弄，唯独不能将这种信仰真正归还给他的师祖。那这次盛大的传承仪式中，迟迟未见身的神，对萨满而言则是最高信仰的缺席。那仿佛自那以后关寇尼就不再受到神的眷顾。2009年他的女儿孟菊花意外的因为车祸去世了。那这个丧女之痛让关寇尼觉得是由于自己在确认女儿成为新萨满的过程中违背了传统的神事的礼仪。他怪罪自己简化了传统仪式，认为女儿的离世是神灵对自己犯错的一个惩罚。而随着菊花的离世，这个悲剧式的结尾也似乎隐晦地宣告了萨满文化的衰落。那关寇尼就说道，现在懂萨满的人是没有的，我想把萨满传给我女儿，但是她去世了，这个让我很害怕，
萨满呢，我不想再往下传了，我已经没有这个想法了。好了，这就是这一期的老白的道听途说，我是老白，欢迎大家来订阅，拜拜。